竟是健康还是正在残害你。当了爸爸以后，比较注意健康卫生这方面。会哦，尤其是卫生哦。以前你不是很注重？我以前，我跟你主持前我要喷病毒崩了，我跟你讲，怕感染。好了，我开玩笑的啦。以运动员来说，黑人哥真的很清香干净。其实运动员哦，运动员比正常人还爱干净。哦，是这样。你一天洗几次澡？你们一次吗？对。我是洗2到3次。因为你练两次球，你就会洗2次，三次就洗3次。到现在我还是有这种习惯。有。你看中午放饭我不在，我其实是拿钢杯在那边淋身，在厕所，钢杯蹲在那边呐，打肥皂。这个就 over 了。对，因为我们常常说男生再加上爱运动，可能会以为比较不注重，反而是更注重，对不对？有一些女孩就是比较脏的，哪里？比较不爱洗澡，冬天的时候，我发觉好几个朋友，周围有几个朋友女生，她认为今天因为女生不容易流汗，对，然后冬天很冷，就干脆就是不洗，而且这边还可以解她的方块酥。哎呦。不过今天要讲的是，常常现代人是爬文嘛，是，对不对？爬文会有一些偏方，嗯，哎，也有保养的，也有好吃好玩的，也有美容的，对，也有也许是什么，然后这个阿嬷流传下来的一些秘方或观念，可现在来看的话，不一定都正确。对啊，有时候用不对还残害了。是，所以今天要来专家告诉我们，这些方法到底好吗？欢迎四位来宾，首先第一位，上班族最爱的保养老师谁？多喝水多运动呢是健康的不二法门，但是水要喝多少才是最健康的呢？好，接下来欢迎小魔女营养师刘玉玲。网络上有很多健康营养文章写得很好，可是你确定你做对了吗？好，接下来欢迎专业美丽力药记者洪素清。知识，如果你全部都当真的话，小心身体可能鬼走海寥寥哦。好，接下来让你笑得灿烂的牙医师黄一豪，黄医师。我们最怕 Google 医师给你给你不正确的知识哦。哦。我来偷你。文字不能尽，全部相信，对不对啊？好，有几种状况，我们看第一种状况是什么呢？感冒多喝水多休息就会好，这是对的吗？这难道不对吗？对啊，一定是这样的。医生都这样说。对啊，我就是听人家讲说，感冒的话不要吃药，因为吃药的话会残留在体内，就会有毒素，所以多喝水多休息就是好。所以我都是在家，就是我有点小感冒，就自己煮姜茶喝啊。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有时候喝姜茶就会觉得喉咙肿肿，然后点卡卡的，不是可以去，就是姜不是对身体很好，可以去湿气去寒吗？对啊，就觉得很奇怪。素清说说，这也是很多人会有问题，因为他们都觉得，古人不是一受到寒气就要喝姜汤吗？尤其古代的剧都是这样演，那为什么像优米他这样的人，他就觉得我为什么感冒喝了姜汤反而觉得喉咙更不舒服？这是因为他们中医啊，其实把感冒分成好几个症型，其中一款叫做风热型的感冒。风热型的感冒，如果你用现代话来讲，就是如果你发现你是喉咙会痛的，然后你可能是黄痰、黄鼻涕这一款的，那在中医来讲就不适合喝姜汤，因为姜汤就像你刚才讲，它会去寒，对不对？为什么？因为它会利水并生热，所以你身体已经有热了，你又用热去，就会火热火上加油。所以很多人反而一感冒，如果喉咙痛，喝了姜汤就会缩起来。所以要分症型，风热型感冒是不能喝的。哦，有分就对了。对，是哪种感冒？如果像淋了雨的话，对，就是你受寒，有点受寒的那一种，他可能马上来喝，感冒之前喝 OK 的。情伤最容易。情伤啊。没有，前天晚上那边淋雨。淋了一整。
就是想耍浪漫的。那时候就要喝姜汤。对对，因为有一些感冒的偏方，像是如果说是你用柠檬加可乐，然后再加热喝，或是说橘子沾盐这样子的偏方，是不是真的有效呢？其实柠檬加可乐这个好像是阿嬷传下来，还是说年轻人他们会觉得就是哎这个方法很有效？那为什么会有效？我先讲一下为什么他们觉得有效，因为很多的可乐其实它里面有所谓的糖的部分，那有时候感冒胃口不好的话，你可能就是比较疲劳，那你可能喝一点点所谓含糖的东西，你会觉得精神好像比较好。那事实上对于所谓治疗或是预防这块有没有效，它一点效果都没有。为什么呢？因为你知道碳酸饮料通常就会有气泡的部分，其实如果你是属于喉咙痛又有破掉，嘴巴破掉的话，你又加盐又加柠檬，其实你是又刺激又酸，所以反而我们耳鼻喉科其实建议就是说，如果你真的在做就是这个上呼吸道的一个感冒的一个问题的话，其实是不适合喝刺激性的东西。对，那另外呢还有刚刚提到就是中医用的那个橘子用盐去做一个温热然后去吃它，那事实上呢我只能说橘子哈，它柑橘类的，它的维生素 C 非常的高，所以对一个前期的预防感冒这个部分，如果维生素 C 来讲是有帮助的。可是呢你不用加盐啊，因为加盐其实它会让它好吃，让它觉得有温热感。那以西医的角度来讲的话，其实不需要加盐，你只要柑橘类的，比如说一些柳橙汁啊，或甚至于比如说如果你不要太刺激太酸的，你其实吃半颗芭乐它的维生素 C 也非常的足够。对，所以不一定要强迫自己在那边弄那个橘子加盐这样子。我有个偏方哎，说，原来是不用加盐的，因为只要从小啊，我儿子有一点感冒不舒服，我的婆婆呢就切一颗番茄，大番茄，一整颗切片，然后沾黑糖。哦，这样。这一招好吗？有这一招吗？其实番茄是属于维生素 C 高的食材，说实在的，在预防感冒。那黑糖是因为，比如说你的小朋友如果胃口不好，就是说你其实单糖类的东西进来，它反而能量可以迅速补充，他会觉得比较有精神。就后来我们去了南部高雄，说他们的传统小吃就是番茄沾那个对，沾油啊，有姜，是这样，姜末，姜末，他是新觉江神童。对啊，你老家在他家，我家也是在，你也是吗？对对对，他就在我们家附近卖了。他是不是阿婆的什么？对对对，那个很好吃，切盘的水果。可是我婆婆那一招是没有姜啊，就是黑糖。所以应该都是营养的吧？对，南部有姜。尤其你在吃，如果你是吃黑糖的番茄的片，然后你通常吃的时候可能会配一些水嘛，因为你知道吗？之前有研究就发现，你当然番茄有维他命 C， 之前有研究发现就是给小朋友喝糖水啊，对他们那种夜间咳嗽啊是有帮助的。小朋友，黑岩哥要，甚至对他们就去比，就发现光是喝糖水，他们晚上的咳嗽就可以减缓了。所以其实你有时候觉得糖一定都不好嘛，其实用对时候也不一定很差。学姐，来，假聪明。然后我小时候如果感冒酒不好的话，我妈都会拿米酒跟糖屎帮我刮痧。如果出痧的话，感冒症状就会比较好。想请问这刮痧是真的会有效吗？阿嬷的事丢啊，那你当场有觉得很好吗？小时候也不懂，就感觉好像真的有那么回事。对，其实这有两个效果，我个人觉得啦，就是刮痧有没有科学上研究，真的有。之前呢，而且很妙，还不是中国或者我们台湾做的研究，在德国有针对刮痧这件事去做一些科学研究。但他们那时候做的是什么？他们做说刮痧，比如说他们通常刮在肩颈这个部位，刮痧对于比如说肩颈长期的那种腰酸背痛、肩颈酸痛有没有效？他发现有些会有效。那他们的原因推论说，有可能我在刮痧的时候，我会造成这些局部的破坏。当局部的破坏之后，我们身体会来抢救，对不对？对。你本来是一个血液循环很差，或你本来是肌肉都没有在动，所以你这边相对的血液循环不好。可是因为这边有微小的受伤，身体就会发动讯号，叫它来抢救、抢修。所以这个时候反而带动了血循，带动整个循环系统。他发现部分的人这个时候会得到缓解。所以那些慢性的酸痛的部分，有时候用刮痧，在他们的研究是有好处的。韩剧都演放血，放血，放血，对，就是说。要在那边刺，那放血是没效的，对。放血没有效，但是对于感冒有没有效？其实我觉得有一种叫做转移的效果，就是说你会发现你如果刮完痧，因为真的很痛，有时候会满头大汗。对。然后有些人觉得发了汗之后，他本来那种发烧的不舒服感会有一点好，会觉得好多了。可是那个时候是当时的好，可是并不表示你的感冒已经好了，因为感冒的症状，老实说，它就是大概7天会好。只要你没有特别的并发症，本来就到时候就要好了，只是让你觉得阿嬷有在关心你，有在帮你做事。阿嬷也是要被关注的。对啊，阿嬷好有
用了这样子。